这是朱敏玲给我买的磁力中国拼图，看看一个泰国人会不会成功啊？一定不要超过5分钟，不然会发不过去的。OK，开始。这个是新疆维吾尔自治区，一定要放这边啦。然后这个是西藏青海，西藏自治区。青海。这附近呢，就是甘肃、内蒙古、内蒙古、甘肃，上边就是内蒙古啦。内蒙古自治区，这个一定是宁夏回族自治区。对了，然后这个黑龙江、吉林、辽宁，黑龙江，这个是吉林，然后下边就是辽宁了，辽宁，然后北京就是河北、河南吧，河北，这下边定是河南啦。这个山西这边，山西、山东嘛，广西在这边，最南方的，这个一定是广州，OK。然后这个湖北、湖南，这个湖北应该在附近，然后这个。湖北、湖南，这个河南，就这个啦，河南，然后这个。云南这边，四川这边，四川河南，云南，陕西应该附近，这附近，然后贵州这个地方，贵州，这个一定是重庆了。山东，刚才是山西、山东，然后一定是台湾。这个是江苏这边，江苏安徽。好啦，然后这个江西嘛，江西，浙江、福建。好啦，3分钟成功啦！